把握年假倒数，2024春节走春强档首选，画在彰化及月影登记。白天漫步在西周公园里的缤纷花海，晚上前往八卦山大佛风景区，感受大佛光雕秀的震撼与感动。彰化有很多景点、美食、小吃，还有观光工厂及休闲农场。彰化县长王惠美邀请全国民众，新春期间龙来彰化走春去，来赏花、赏灯、尝美食，体验彰化百宝风光。彰化人彰化是新闻记者林明佑采访报道。